在我身后的泰丰呢，就是王星星集团策略性伙伴新世界合力打造的喜德东全新大型的标志性的住宅。那今天呢，有非常多的惊喜带给大家，跟着 Daisy 一起去开箱吧。哎，跟我来看一下。首先呢，第一个的开箱惊喜啊，就是我们王星星集团呢旗下呢已经超过了40多间餐厅了，而他们呢也是非常注重这个品质啊，而其中呢就有米芝莲的一星和三星的餐厅啊。那么所以呢，我们这一次的项目呢，王星星集团呢也是更注重品牌和品质的重要性。哇，发展商做这个电梯都非常的细致啊，你可以看呢、啊、它使用了非常高级的天然的石材，而且呢配合这个浪漫的灯光啊，感觉自己好像在酒店的 feel 一样，非常的轻松和舒适。来到我们的示范单位呢，不得不介绍的呢就是这个 Loki 全新智能电子锁。那除了一般电子锁的功能之外呢，首先第一个，它还有一个门铃的按钮，直接在这个门锁上面。另外呢，它可以直接连接到你的手机 APP， 在这个位置呢，你就可以跟你的客人直接对话和视频。另外呢，在房间里啊，你也可以直接用手机帮他开门锁。事不宜迟，让我们一起进去看看吧。哇，这一间简直就是我的 dream house， 尤其是这个开放式的厨房非常合我的心意啊。那发展商呢做了一些小小的改动，但是呢在这里的这个电磁炉还有抽油烟机以及焗炉和这个冰箱呢都是采用知名品牌 Mila 的啊。另外呢还有一个小小的细节啊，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隐藏式的西门子干衣洗衣机，每一个细节呢都做得非常的精致。来到厕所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所有的搭配颜色呢非常的和谐。另外呢，像这个水龙头以及我们这个淋浴棚呢都是采用香槟色的，非常有高级感。那另外呢，这一间呢也是一个名厕，那发展商呢在这个位置做了一个木质的窗户。另外呢，在我的头顶上面呢是一个嵌入式的换气暖风机。还有一个小小的细节啊，就是在这个浴缸的上面呢有一条路轨，那发展商呢直接做好了这个路轨，让你可以更方便的挂这个淋浴帘，每一个细节呢都非常的精致。哇，这个露台还挺大的，在这个寸土寸金的香港呢，这样一个露台已经算比较奢侈的了，因为呢它是由一个露台、工作平台以及空调的平台三合一组成的。那这个露台呢也是比较精致和比较大的。那这里的另一个卖点呢就是这个窗户，它的这个玻璃呢是超白双层玻璃，它的采光性呢非常的好，另外呢它的隔音效果也是非常的强。那这一个呢就是我们整一个项目的模型了。那在这个项目里面呢，分别有三个区域的会所，分别是 Sky Car House、 Sky Garden 以及 Garden Car House。 那在这一个项目的底座呢有将近超过50000尺的这个商场底座，而且呢哈罗国际学校幼儿园也会在此入住的。那接着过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一个位置呢就是我们入门的位置，而在这里呢搭乘电梯上到3楼平台就已经达到我们这个屋苑的位置了。而这里呢还会有一个 3D 的裸眼的屏幕，非常的壮观。那接着过来呢，这个位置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会所的泳池部分，分别呢有一个20米长的室内泳池以及20米长的室外泳池。今天呢 Daisy 带大家带来了很多的开箱惊喜，如果呢你也对这个项目有兴趣的话呢，赶紧联络我们吧。